塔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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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宝宝，咦，小塔塔，小天呐，小天呐，过来，你干嘛？干嘛？下去吧，下去啊！咦，小天呐，哎，不可以。小 King 啊，小 King 啊，你来呗，不要管他。再等它尿到外面了。对。对。看，就是怎么？看他有点生气了，怎么？看他不能生气啊！小鼻狗干嘛嘛？小天呐！小鼻狗。看什么？因为没有人问，所以你擦了对吗？哎，小天呐！然后它尿在外面，然后就放全一个房间都放回去。这应该不能再尿在外面了吧？这真尿不了了。有点怕了。你看他不喜欢小狗狗。我不喜欢。再换一只老大。不喜欢，因为有墩墩。墩墩已经骂他了。哎 ，Kenna，你不用管了 ，Kenna。墩墩骂 Kenna 不喜欢。Kenna 很听话哦。